我们今天呢要来带大家骑乘巴拉卡公路，我们等一下呢会从北新路跟101甲，也就是派出所这个位置出发。耶、yeah! ！我们现在人来到了淡水的山上，这边是北新路，也就是101县道。我们今天呢要来带大家骑乘一条算是 YouTuber 大前辈 Manscan 他们拍的一条非常著名的一条自行车路线，也就是巴拉卡公路。我们等一下呢会从北新路跟101甲，也就是派出所这个位置出发，然后呢往二子坪游客中心前进，全程大约10公里的路程当中爬升600公尺。因为之前看 Alan 哥拍的这条路线非常漂亮，但我从来都只有从阳明山那一侧到二子坪，没有从这一侧上去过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来看一下巴拉卡公路到底多美。那我们就出发吧， Go Go！OK， 我们看到派出所跟莱尔布，这边就是往巴拉卡公路。我们从这边出发，刚进来就是一个大概5%到8%左右的上坡，然后还 OK 啊，不会到非常喘，但是10公里爬升600其实不算很轻松，所以我们就一路欣赏一下这边的美景吧。这也算是我们解禁以来第一次骑乘这种山路，不用戴口罩的感觉有一点心虚，很像会被什么大家指指点点，但是其实在户外空间，我觉得这样空气流动是蛮舒服的，终于可以不会喘到没气的感觉。整条路段以现在来讲下午4点左右，没有太多车子，其实骑起来还蛮舒服的。那因为现在已经是10月中了，所以天气有点凉，那等一下下滑可能会有点冷，所以我先带背心。但骑乘起来整体是还蛮舒服的，因为两边其实都有树荫，然后现在也没什么太阳。
级漂亮，三只尽收眼底，不想继续往前了。屯自然公园最后一个直线了，耶、我们到二子坪，这边是游客中心，然后其实现在已经下午五点，还是蛮多人在爬山下山，但是你看现在山上全部都是雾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到这边，然后全长大概10公里，爬升纲大概是550到600，所以其实整体骑乘起来我觉得蛮舒服的，相较于我们上一次去骑五指山，从大湖公园上风柜嘴那个路段，其实那一段呢显得上面前面很陡，后面比较平缓，所以整体骑起来啊就会在前段有点辛苦，因为前面爬升很高。那这一条路线从北新路出发，101甲切进来到这边总长10公里当中，我觉得整段其实都算是平缓的上坡，平均坡度大概在我觉得是6到8%左右，相对于上次骑五指山的风柜嘴算是我觉得比较轻松一点，而且整路啊都可以看到就是两边的树荫，就是照起来超漂亮，如果是天气好大太阳，我相信应该会真的还蛮美，但今天蛮可惜有点阴天的天气，那我们稍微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就下滑。那如果大家对于这条路线非常有兴趣啊，也可以从北新路101甲那个派出所那边出发，我觉得还蛮推荐给大家，穿个外套我们准备下滑。Alan 哥推荐的这条巴拉卡真的还蛮美，所以大家如果有机会，我觉得还蛮推荐大家来骑看看。全程10公里，爬升500多，算是还蛮好的练车路线。而且这边假日还蛮多车友会来，如果从这边直接下滑，也可以到阳明山。OK， 那我们就下滑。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小铃铛。如果还想看更多其他路线推荐的话，也欢迎下面留言，有机会我们会把它拍成影片哦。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Thank you.